先生，我们现在说实话，我们跟谁结盟，我们都有点不太配。但是呢，我们还是有。我们是兵器，对吧？对。兵加草等于二。兵加草等于二。其实都一样，就是得跟他们任何一个都得去互通你的关系。我们其实这会儿什么都可以来点，他们也会找咱们换。他们会找咱们。现在是那个蜀国好忽悠一点，你看看。怎么蜀国在那儿呢？你们密谋的地方会不会太近啊？蜀国好忽悠一点。蜀国的朋友们，哎，我跟你们说，我们现在要一起打吴国才是我们要做的事情。是的，因为吴国现在很猛。对，所以你有什么东西要跟我们？我不是我们想跟你们，你们必然要跟我们。这个是你们的必经之路。这是你们必经之路。一换二，一换二不干，那你们就一分没有，我就跟吴国去了。你们就来回换草吧，确定吗？五换四好不好？五换四，嗯，五换三正合适，你相信哥的。曹操也不用站这么高吧？要不我怎么跟你们聊啊？我们都是平起平坐的嘛。换三肯定换不了，咱们就不聊了。五换四，咱们得拿得住，绷得住还行。公子啊，我们待会儿说啊，先别过来。哎，小女子，待会儿啊，快点换。五换四，现在还可以换，可以吗？我是建议，蜀国的两位千万不要被他们骗了。完了，他们已经结盟了。五换四可以吧？可以吗？好。千万不要管吴国。行，先这么着。两位先算一下账，来算算账。吴国女子，来，我帮你们算分儿。你别跟蜀国去了，蜀国。我现在有了小童，我不需要你了。行行行，哎呀，没事儿。他们必然也要找我们来换，因为他们不构不成这三个，他们也不会加高分的。所以说我们等着，姑且等着。我看看他们现在的情况，我们算算他们的。蜀国现在是给了我们，我笑成这样子。哎呀，做成多大买卖，笑成这样子，我们别算了，去吧，我先去看看。你们想怎么换，你们说嘛。我们就跟你们联盟，就是我们的都可以给你们。你们想怎么换？你们说嘛。我们就跟你们联盟，如果他来找我们，我们就答应他，都要。就我们就一家独大。我们就跟你们联盟。妈呀，就是纯联盟不换是吗？就是唠嗑啊，坐着。不是，就是我们的都可以给你们。你们现在有多少个？十几个？我们不知道。你们不是找我们吗？你们找我们俩到底有没有事儿？有事儿，拿出你们的诚意和你们的解决方案。就是想把吴国给捧大了。给捧大了？就是把吴国给壮大起来。那行，那你们就直接把东西都给我们吧，我们也不用交换，你们就拿过来嘛。那是太没面子了。那咱们走吧。是。我觉得你们给我们四个五。嗯。我们四个五，我们就只剩下一个五了。我们再给你们一个草呀。你给我们一个草。四个五换你一个草。那你们刚才说要把我们捧大，是怎么吹大吗？我要准备回茅庐了。行，拜拜。姐，要不这样，我们三个换两个行不行？三个五。嗯，换两个草。你肯定得让五，没有，因为一个五加一个草加一个兵等于四分。对啊。行，那你们，因为你们要行三个五。不是三个五，可能我再想一想。还想一想。三个五换两个草。不是，等一下，我们要不这样，我们两个兵器，然后加一个人力，跟你们换两个。我们不要人力。其实我们现在我们富可敌国，我们坐在这儿跟你们这些小国商谈。那就这样吧，来吧，我们就要三个五嘛，就还是说好的嘛。因为诸葛先生就是一言九鼎。嗯，可以，我们值。
我们是直的，是直的，是直的。三个五哈，三个五换两个草，可以吧？可以。哎，对了，我再跟你们那个什么一下行吗？就是我想，拿一个草换你们一个那个兵，可以吗？你不要兵吗？就是一换一，因为我多了一个五。等一下，姐，我想一下。我没有，都不用我们走了，忘了吧。因为你们给我了一个五，所以我多了一个五，所以我就想跟你们换一个兵。其实换对我们来说也好事儿，也合适，可以。不然就是我们等于又多了一。对，因为我多了一个嘛。你不会坑我吧？没有没有，我真的是多了一个。我们刚才有那什么吗？我们联盟了。哎，我不管你们是否跟他们俩联盟，没联。我只希望你们能够清晰的考虑一下。那边真的有杨迪，杨迪会坑死你们的。现在你要跟我们结盟的话，那他们就上去了。哎呀，很快因为他们认为跟你们结盟了。那你们就真的吗？对呀。导演，先生，不愧是武将，知道吧？这是武将的力量。干什么呀？我想再给你换一个兵。可以，可以换。哎，姐，这样我们这个要了没用了，也算不了分，就给你们。是吧？你们在聊的时候，我一直在听，我看废了。哎。你知道杨洋做了些什么吗？他白给了我一批，白给了。还有刚才我们在交换兵马的时候，你们是不是少给了一个？那不计啊。我们给了五个，你们给我们四个。我们刚开始就被你们说的，我们要上头的换的，其实我们就应该五换五，因为你们没有我们的也不行。对呀、啊，你才反应过来呀、啊，还恨我呢。这要自己反省。还有，我们现在丢了一个五。主公，我数了，丢了一匹马。对呀、啊，你们丢了。我丢了个马。这在哪儿啊？刚才小乔跟我说，今日真是有点费脑子。那你有几个厉害的打上来呀？那个什么凤托，凤托真是没听过。好厉害，凤托！我也没想到，那都是凑他那些字儿。前面又是什么地儿呀？走走走。哎，兄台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典，李兄。哇，真是。哇。欢迎来到隆中雅集。哇。大家先请就坐。好，好，咱们大家呢，先来看一场表演吧。好。哎呦！还有古筝。这个编钟呢，是古代宫廷上奏乐的一种乐器，是音量很雄浑，非常的雅正。哦。金英雄。是非成败转头空，青山依旧在，唯独夕阳红。刚才我们做的曲目呀，就是《三国演义》的开篇词“临江仙，滚滚长江东逝水”。哇，好帅，好帅。那么说到诗词呀，在三国时期呢，
也出现了许许多多的脍炙人口的诗句。当时这个诗歌创作的重心啊，是在魏国。这个魏国呀，有千里大漠，有滔滔黄河，塑造了他们的建安风骨。我们有这位烈士暮年壮心不已，我们的曹操在笔下呢，书写着他统一中国的壮志，还有我们的杨洋老师曾经饰演过的曹植。哇哦，曹植呢，他的诗的风格呢是有风骨，非常的清俊。比如说“捐躯赴国难，视死忽如归”，这个“才高八斗”这个词呢，首先就是用来说曹植的，它代表着建安文学的最高成就。哇，我的天哪，太厉害了！今天呢，为大家准备了一些茶水和小零食。哇，你们前面那个是张飞牛肉，非常有名，尝尝，很好吃。这为什么叫张飞牛肉啊？因为它外表特征非常像张飞，面色发墨，内心红。